微博再放血红没问题。鲁班大师应该是要 AG 这边，微博这边应该鲁班大师要搬了，肯定要搬掉了。微博的联赛决赛的红方胜率也比较高。是的。好像没有很难有队伍蓝色方比红色方高。对，因为红色方有康德卫。对。海月这方面确实太强势了。打任何阵容都能通用这英雄。我总能干点什么。对。 而且他前期清线又快，然后打架又厉害，是的，还能对很多英雄有限制。罗伯纳斯固定上班，小鸡吗？这要拿什么？这是要拿什么？这要拿什么？这第二班就把纳克露露搬了吗？搬的也太早了，这肯定是应该是个什么很肉的东西。空空耳、神梦溪放出来了。小鸡打大肉要等到就黑切反甲碎银锤以后打的。那搬他那是为什么呢？ 不知道，就原理在哪儿呢？这个主要微博在季后赛比较喜欢用纳克露露加蒙恬的那一套啊，他们的组合用的会比较多一点。英雄符合暖阳的个人属性。对，确实，暖阳纳克玩的非常好。是的，神梦溪，微博这边是有火舞的，很扎实。北京微博，而且海月也被搬了。对，有点对点的 counter 位。看微博会出什么？ 有火舞，有张飞，他会不会出火舞硬碰硬？磕一磕。对，直接关羽。关羽没有海月，你直接帮我把海月搬了，那我就不客气了。张良，对，关羽是很好打张良的一个点。然后你又帮我把海月搬了，海月也是打这两个英雄特别好打。太乙应该是个最好的选择。对，那 AG 就能拿到自己喜欢的太乙了。不是太乙配点啥？对，右边张良又配不了火舞。是的。 那左边就很舒服了，这个猫说实话，中路对位直接 counter 到了，你出啥都没用，深渊，直接仓，怎么打长生都好打。对，狗子是就是好照张良的视野，而且扛压非常的好扛，他也能跟着去照张良的视野，然后一直在河道做事。张良不好起节奏。AG 的太乙加仓胜率100%，还是王昭君，但这个感觉就稍显被动啊。对，首先从1级线权就有点亏。对。 1级王昭君打这种阵容大概率可能是放线，然后让张良提速，然后队友去吃中线，因为他1级在中路7线的话实在是太慢了。是的。蒙恬，大司命，一直要把微博的大司命给办死，张良大司命嘛。就是你不拿就办完。对，那张良这种英雄要配的肯定就只有野核，到时候应该 AG 会把野核，就是暖阳熟悉的野核什么。 就是镜虎全办完，然后暖阳会给你掏一手什么？应该会是就是你猜一下，你猜，镜虎掏完，还有一手飞，飞不太可能。我刚刚想到那个英雄，你说没事，大胆说，最了解他的应该是。哎，我突然忘记了，反正阿古朵是一个选项。我突然看小鸡搬了，然后他会选一个那个药，不可能，药也不像，反正会选个阿古朵吧。对，阿古朵来了，因为他这手，他阿古朵。 就是打你苍野不难受，然后他可以摇摆射手，也可以摇摆打野，看你2楼怎么出。好，打野好的话就去打野，打野不好使就给你玩射手去，就我给自己留点余地。对，因为这那我其实还好好奇，你刚才那个忘掉的英雄是什么？哦，要是有个英雄表在我面前，我能立马报出来。我忘记那个英雄叫什么了。执行人间的意志。杨戬。 哇，杨戬打野说实话是很好打阿古朵的，但射手阿古朵还好，打野阿古朵是真的被杨戬毁康，好凶啊！哇，孙策加杨戬，打野杨戬，你看AG 这个阵容啊，有猫的赵师爷，狗子赵师爷，然后还有3个冲锋的，然后这2个也不需要保。说实话，右边这阵容对冲起来有点冲不过 AG， 是吧？对。哇，割样吗？那右边这阵容一点前排都没有了，左边真的是孙策带个太乙，见到谁我就开谁啊！ 就感觉如果张良、王昭君前2波，但凡没能把局面，你说是打炸，我感觉不太现实啊。说实话，没搞过，后面感觉他这个张良、王昭君配个阿古朵，因为阿古朵他没有爆发的呀，他只能慢慢输出。对他打杨戬这种，杨戬又有韧性嘛，到时候韧性一出来，你又动不了多久。然后王昭君冰冻时间一过，他的伤害量就突然就低下来了的，因为他是冻住人以后才有额外的伤害。所以你会感觉微博这个阵容跑得慢的就是前排。对。 暖阳这把的出装可能得做一点半肉了，依靠一个纯前排关羽的话，就有点扛不住了。而且关羽在纯前排，他不是没用了吗？这把杨戬感觉只要出个半肉和孙策一起冲起来，微博是有点恼火的。而且打团之前会吃到神梦溪的一颗雷。对。
而且右边的河也没有 AG 的大，而且好难打啊！这么分析下来，微博这边也没有一些带回复的技能，这把感觉好难打，感觉红色方拿到了一套就是被蓝色方抗制。但是他是红色方的选位啊，他应该是 counter pick 呀。还是因为这把微博想要的太多了。我感觉张良王昭君有点被套进去了。主要他红色方的1、2楼抢的是关羽加张良，对，就锁死了3楼必须得来个张良的搭子。这样一下子沈梦溪也有点舒服。打野位在2轮办完之后又不好选。哦，我想起来了，刚刚我说暖阳可能会儿打野要，我中间不是问你是不是要吗？当时在头脑风暴，我问了，对，问了。要对，要其实打这阵容还挺好打的，打杨戬还有孙策，就飞来飞去拉扯。对，杨戬挺难打药的，因为药可以拉扯他，因为我巅峰赛打过，就不怕你那种一波流。但现在，但这把选了一个对位被综艺 counter 的，那我综艺可要跟你上嘴脸了。但是这把如果不能好好爆发一下，如果让比分来到0-2，压力就太大了。啊，压力确实大。来吧，双方的第2局比赛，蓝色方成队上位，红色方北京微博。看这局比赛结束之后，比分到底是2-0还是1-1？看关羽，哎，正常踩场，没有什么发育路边开啊或者什么的开局。 5人抢中，走中左，要被看到。一起戈亚先来冲，这位置下路，哇，戈亚的仙游没了呀，这样。看一下暖阳的铭文，宿命货源收敛受痕。这右边骗输出的那一套。对，这右边下路3打3，应该要等张良2级那波，等门接动那波啊。说实话，开局这个不是很，这个开局微博有点小劣啊。他们想让关羽顶个回来，能抢吗？赤甲还被抢了，东西丢的太多了，东西丢的太多了吧？全丢了。决赛的一血次数，其实微博7次也不少。上路资源也没拿。上路资源能拿到吗？能抢到一点，哎呦，差一点点。开疾跑了，要逼闪，要死了，过来，顶回来，渲染走不掉了，罚一下，找到机会了。对，我阿古罗刷野效率还是很快的。这样前期就没有那么难受。其实这样子队友死了，综艺很舒服，因为能直接接受2波血。你说的是人话，开始失钱了。反正资源都拿完了，死了就死了，就已经胖黄带入进去了。就你也不白倒是吧？没事，我杨戬舒服了，你等着我带你飞。就是凡事想到事物的两面性。对，人头是谁的呀？是那个子墨的。如果是阿古罗的话，说实话，关羽就没那么舒服。子墨拿到了微博决赛的第8次一血，加钱3个人，再次刷新，再分，比例分。那等会儿看一下啊，终于结果经济能拉到多少？其实打野多拿钱真的无所谓，只要你拿钱能反哺队友。主要这阵容综艺多吃钱是真的太好玩了。3个人提速刷钱，胖王都有点羡慕了，这个环境，这阵容确实好打。再来上路空间之灵，必升的。我杨戬就等着补中线就完事儿了。是的，到时候太一卡下中线，然后那个我杨戬刷完野再过来慢慢吞的，还可以加钱，还可以加钱哦。我长生再过来蹭一口，大赛偷吃一个，留了3个兵。我看你右边怎么出节奏，摁我太乙吗？然后我就刷钱。胖王对于这种有人偷吃了自己的兵这个事情特别反感，很介意啊。对，不介意，那个兵要掉了，尾刀很重要，你知道吧？那怎么能够偷吃呢？对呀。下路赤甲也打不了，小麦这里实在是没法有太大的动静。AG 这个大幻王的时候说的，都没人敢跟他对线。对，而且看见人，关键就是你是张良王昭君的组合，你也不是个在下路对线的组合。对，这戈亚打狗子一直这样被刷资源的话，说实话有点痛苦，有点太难受了。对，因为我感觉第一把看下来，其实小麦的状态还是非常不错的。是的，就是他其实是挺敢打，但关键是这局这个阵容选出来之后，你就没办法指望说他在线上做什么事情。如果张良直接跟他对线的话，然后王昭君边开，其实还可以的。杨戬好天象地，这波杨戬死了，左一整套回推，没给到。打一个小麦拿到了一个击杀，很关键，但是转手套梦溪也被打到，但这波好像还可以啊。如果再换一个，哇，这波微博开得很好啊，用一个游走换掉上野，正好是关羽的侧推把对面的人给劈了回来之后，没吃上太乙的复活。是的，满转。看下波龙团要不要再开一波？就刚刚中医已经卡好了法天象地的一个时间节点。其实上波是有关羽在，这波微博预谋的很好，因为但凡只有就是微博只有3个人的话，其实是杀不掉杨戬的。这波就是关羽回推，看这个侧推，
撤退复活给不上，距离没了。对，杨戬第3道激光还没有出来，就直接被激活死了。就微博虽然开一局资源没怎么控，但是人头拿了不少。对，这波打得很好。要开了，要开吗？一半以下的血量， AG 不让。侧面位置非常高，拿下来的是关羽这个位置。这位置没办法救队友，渲染配合到中义，2连击破前面丢的，自己全部找回来了。对，这波下塔看给不给压力。哎呦，就是前面 BP 聊那个点，你正面对冲，你就感觉对呀冲不过。你看，就算我上一波刚打过，这波我大帅闪大我都空了，对吧？对那你张良捏我嘛？那你捏我，你看哇，渲染加这个中医对后排的冲击，就是在微博的视角里，他看到这个孙策、杨戬、太乙往前挤的时候，你第一反应只能是退，对，谁来挡？对你不能是对撞。谁来挡？没有人能挡。就除非像上一波一样，关羽能把人推回来秒掉，不然这种关羽这位置击杀，但那个得先手有点意思。带走张良了，带走张良，得到出事了，抱过来推一下，踩一脚阿古多也传过来，速率非常高，大招砸再砸2个，捏住，想全部留住冰冻，再回推找位置，推一下杨戬，但中路的位置 AG 在给反击，上路已经管不了了，看能不能快速推中路。中路给支援，王昭君传回去，帮忙解一下中塔的围，直接被秒了，直接秒了，打血掉了，有点快。哇，反应速度好快啊 ！AG 这提进攻速度太快了，让我舔，再炸，找到跟腱，闪现一剑，再追。就是在 AG 的视角里，你可以占便宜，但我绝对不能吃亏。是的，我有一个地方出事，那吸引了火力，我这边一定要给你打出来。就说白，我那边就算死不能白死。就微博其实已经抓得非常漂亮了。其实微博这波杀了2个人，不该贪心的，老老实实换个塔。这种有点像我们就是打 KSE 的时候，你既然都抓人用完了，你还要传下来，那传下来不就给人家就最好把中塔给放了。但问题就在于，这是胖王说的，你在局内的时候，你很难做到那么清晰的去思考的那么多判断吧？我觉得可能。就当时你感觉听源那个支援还挺快，但没想到落地就蒸发了。对，感觉右边这阵容中塔跳了 ，AG 到时候来你的就是蓝区，还有红贝草来回横插的话有点难受。就会觉得龙团那波可能是个缩影。对，就只要我进野区，还是那个问题，谁在正面去？而且这时候右边的河也没有 AG 的大 ，AG 他只需要保就行了，但右边他是有进攻压力的呀。看一下这波4帮2，没问题。其实综艺第一时间往回走的话是能走的，我看了一下，但这波还是想接一下队友。其实打的已经很好了，对，但是王昭君落地秒掉，闪没有抠出来。其实落地是有一个无敌帧的，那个闪应该是可以抠出来的。我感觉有点没反应过来啊，又是大帅的舔，然后再跟再控，大帅这个状态啊，奔着 MVP 去。是的，我也是个感觉。但这把渲染的传开的也很好，再看看。你看右边现在，你但凡挤一步视野，我什么期就一直炸你。看到一诺的心率今天一直在150左右，小麦的话第一局150，这一局输了一局反而降到115。打张良这种阵容两线抱起来推，右边没有什么办法，这波要给你上2塔压力，给不给？还要回去支援。关野区都不好挤。主要在后续正面5v5的话，微博这边是比较难接的。AG 现在不太会给到这种关羽把一个人推回去秒掉的那种机会。对，想给点压力，但这波应该是压不上去。我又来两个上招，又拍两个，又是大帅，关羽侧边开进来，接冰冻回对一下，推不回来，硬找一个人就留一个算一个吧。综艺应该要掉了，强行止损了，又是大帅啊！他今天格外的兴奋。哇，这个开团怪兽，真的怪兽。这种机会其实就在一瞬间，但没把握住就没了。关键接的也快啊！有兵甲，蹬上去，要推，砸了，对不掉了，可以反红，红还能反，孙子开船来了，马上过来，谁来谁死，再绕，哎，管线去了，那不反了，不走了，没事，这波没有打野不反。说不定是给暖阳打工，不用。知道张良复活有大招的，对，还是稳一点。这波我收2片也去开个龙，4、5千金一杀，暂时不知道微博怎么赢。现在，但我觉得这种开团微博有点不太好防，就他其实已经我觉得有警惕着说你随时可能开我了。开局我就说过了嘛，那个 AG 进攻性很强，然后微博这种就是左边冲起来是根本防不住的，就是谁跑得慢谁被开。对，谁跑得慢谁被开。就阿古朵也不像别的坛野那种大前排能够扛住微博也知道自己要干嘛，所以他前面2波都是他主动动手，你看上路2波，他知道一旦他被开，他还不了手，他只能去多打手，就先这种机会。其实感觉
应该那个微博5楼的时候，要是摇一个圆坦或者这种出来，会舒服很多。多个前排。对或者像梦琪这种能够扛住第一波的。对。而且这把暖阳的出装也比较暴力哦。现在关键是 AG 已经不给微博在对抗路那种抓单的机会了。就这边5v5跟你接，前面2波是因为在上路带线被抓，这2波已经完全抱在一起了。还是想出来拼吗？那被猫一直炸怎么办？杨戬放狗就在冰上。是的，特别是微博现在要时刻盯着大帅跟轩然2个人。而且10分钟这波龙团大帅又是有闪的，还得小心啊！微博这边，一诺也已经3件套了，破小掏了出来。是的，这时候 AG 就算他开团也可以，不开团也可以，但你右边是真的没办法，你右边没有什么主动权，现在7888，超过了他之前胜场10分钟经济700多，甚至还在超，再推个2塔要超1000块了。这把一诺其实打得也很舒服，因为微博根本没人有空管他。就子墨根本都没有空去考虑一诺在哪，他能推到人就不错。他前面都是能推到谁推谁，想办法推回来一个去击杀掉。说实话，今天我看微博双面的状态非常的不错。如果微博后头把重心就是改一下，看 BP 优先级或者什么的，就是局内打法让他们舒服点，说不定会有奇效。但是眼前的这个当务之急还是不好解决。对10分钟龙团已经来了，看一下蓝王视野，关键现在微博的这个难点，这个一条线的河道怎么往里挤？小麦在前面 ，AG 可以先过线，先过线 ，AG 先过线，拉着龙头，没有人敢摸龙右边。只要孙策正面不落的话，微博这边是非常小心的，不敢动。对，这时候关羽也没位置，把人赶走，挤进来，再回来动，中线也要想逼团，赶过来我就开你这位置，蓝口这位置，他也虚炸了，他也虚炸，孙策找角度，开大招了，孙策骗你一下，反炸，但这个位置侧面孙策过来，那我在过波线，我在过波中，过不过？拉开距离，已经跌好法相了，这么想拼吗？继续摸龙，主要太乙在藏草，太乙在藏草，距离不够了，这边龙要被抓掉了，挤不过去啊，没办法呀。他也2闪，差一点点，这个也吓人，铁道应该又没了，对，舔到应该直接秒了。舔到这波戈雅应该也是能走的，这波 AG 的拉扯做的太好了，对，你看这个在第一时间孙策没大招，孙策开船，哇，这个长生现在随便玩啊，撞你一下，消耗一下，后克留孙策，给点压力，给点压力。其实微博知道 AG 要干嘛，就那2波拉扯也很明显，对，那就是确实正面切不了，上不去，你过不去就是过不去，你真的往前走一步，谁来都死。那是真开你。关羽又不能在正面打船，打船就没人收割了。别能拆火，压住位置，闪现往后调，上来压住了，杨戬进来再跟炸，在泉水门口杀，再回头摸高地。老林表情很凝重，因为这确实太难打了。是的，可以回去转中2塔。还好这波上路兵线来的比较慢。说实话，这把微博应该是能开局的，但开局真的双边资源亏的太多了，让双边太难受了。眼下已经没法解决了。中路高地也能拆，破了2高。想打一波吗？10秒钟，炸一下，看能不能打掉点。可以试一下，因为状态非常好。兵线马上进来，而且手里还有有危险，还捏着复活的，不好上。说实话，这波上了要炸，还是回去收尾去开条大龙。求稳了。是的，而且正好刷了一波线，挺及时的。现在真的是，我是有点难看到微博的翻盘点，实在是太难受了。就这样，你还得考虑到，其实大帅这边还有个复活这手容错，但这局比赛里基本其实都没怎么用到。说实话，现在右边就算捏到了，就是一诺的仓也杀不死，因为有复活，还有而且有孙策、杨戬直接能够冲进去。对你后排肯定死的比一诺快。看一下这一波，兵线进来的一瞬间，把技能交炸控兵甲，杨戬跟上，然后一诺也跟进来，长生也跟到，非常快，直接在裸佛甲了，综艺。他们也知道，如果兵线进来的一瞬间，王昭君盖大招是很难上高地的，所以说得在兵线进去之前把技能全部交了。一诺神装了，12000，对位经济差3000，这2件射到大动脉了。主要暖阳现在的防装只有一个不降啊，猫的雷也是着不住。其实正常张良、王昭君打猫的话也是能打，但要看配件，是吧？右边的配件都是不太好打猫的，主要没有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前排能够顶得住。对，主要这手孙策真的是神来之笔，多补了一手开团，51.3，哇，太舒服了这猫。
大农民马上进入下路高地。对，主要是蓝四方一抢的猫出来，能让他玩到这么舒服的阵容，说实话在座的每一位是不应该的。其实，在微博这边大家都有责任。哇，点大小开，大帅闪，砸4个，哇，好痛啊！要推回圈水回了。顶想把大帅第3个，大帅推出来，队友全在救，就差进来，但推不进去。楼已经进到了水晶，现场响起了一波的呼声。成都 AG 超完会边压边推，再拿1分，先到2比0，恭喜成都 AG 超完会。哇，这把感觉 MVP 大帅或者炫都行，这俩人。